听我们公司讲道，一定是很风趣。能减轻我的讲道吗？好，现在讲的，那你还要挂号呢？又不是要看病，流水年华。这里不是他们邮局，对，因为我们现在教会很缺钱。我们等着帮我看哦。开玩笑，开玩笑。直接到邮局。好的。好，账号。顺便介绍一下屏东排湾组了哈。我们是屏东排湾组。听懂？大家不知道屏东排湾组哦，来顺便对不起哈，你们两个。好，顺便来介绍一下我们排湾组哈。很多人以为我们排湾组就那个马萨鲁，马萨鲁什么意思？谢谢。你看，我跟你讲不一样。马萨鲁是东排湾跟南排湾，北排湾叫马里马里。好，有没有人知道中排湾叫谢谢叫什么？中台湾平安对吧？好，你那么快就讲出了，这三个。所以我们排湾组有3个，马里马里、平安对吧？跟那个马萨鲁。哦，这三场。好了吗？流水年华。有人已经讲了。好。来，牧师请。来，王戏，剩3个，掌声欢迎。我们后台有毛巾准备啊，有时间去后面领啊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好，谢谢。